露出逆天长腿，姐姐谢金燕性感破表，来到桃园跨年唱开场，大型道具一样没少，骑上马背唱起叉烧包，嗨翻全场观众。搬出霸气鞋车，大红滑板鞋写着姐姐两个字，再换上超迷你连身短裙，哼唱电音版大悲咒，超创意的演出从桃园一路跨到高雄。换上男朋友大 T 恤，戴起军帽，黑色安全裤，若隐若现。谢金燕南台湾改走帅气风格，道具换成台客多，甚至甩起金箍棒，变身女版孙悟空，舞台效果无人能敌。不止服装超抢镜，谢金燕颜值再提升，不少歌迷直呼远看根本是萧亚轩。姐姐跨年话题破表，舞台魅力，五官变化，通通成为焦点。三立新闻综合报道。